项王之歌》。公元前202年，楚汉相争，项王兵败，困于垓下，四面楚歌，自为诗曰《垓下歌》。项王歌之，虞姬贺之。是夜，陶，天明至乌江，项王休渡江，遂自刎。请听项王《垓下歌》。力拔山兮气盖世，时不利兮骓不逝。骓不逝兮可奈何，虞兮虞兮奈若何。李清照：生当作人杰，此亦为鬼雄。至今思项羽，不肯过江东。杜牧：胜败兵家事不期，包羞忍耻是男儿。江东子弟多才俊，卷土重来未可知。王安石：百战疲劳壮士哀，中原一败势难回。江东子弟今虽在，肯与君王卷土来。《史记》有云：夜闻汉军四面皆楚歌，项王乃大惊曰：汉皆已得楚乎？是何楚人之多也？项王则夜起饮帐中，有美人名虞，常姓从，骏马名骓，常骑之。于是项王乃悲歌慷慨，自为诗，歌数阙，美人贺之，项王泣数行下。项王笑曰：天之亡我，我何度为？且即与江东子弟8000人渡江而西，今无一人还。纵江东父兄怜而忘我，我何面目见之？纵彼不言，即独不愧于心乎？
力拔山兮气盖世，时不利兮骓不逝。骓不逝兮可奈何，虞兮虞兮奈若何。